要介绍的这款是我觉得它的功能很强大，因为它有12种的电音，然后还有12种的音效跟6种的模式。那它的操作的方式也很简单，电脑啊或者是手机的直播啊或者是录音都是没有问题的。那我们现在就来让大家听听看我们的那个音效的部分吧。么么哒，哇！谢谢直播间的宝贝们，请关注一下，么么哒。那电音的部分的话会有12种，那它按下去的话会显示有模式的选项，这样就是电音1，那连续按12次就会回到原来的声音。因为有很多种，那我就不一一听给大家，那会拿回去的时候再自己玩玩看。那再来是变音，变音的部分呢，就是它会有2种的变音，也是一样，按第一下是这个声音，再按一下呢，就变成这个声音了。那再按一次呢，就会回去原本的声音。这个部分是属于魔音。那下一个的话是爆音。Hello， 我觉得爆音的声音有点像是在那种很空旷的地方，它的回音会比较重。我觉得声音有时候这个唱歌蛮好听的，大家可以试试看。喊麦，闪避。那闪避的部分，它是属于如果当你有放背景的音乐。当你选择闪避的时候，它的背景音乐会变小声，让你整体的声音的地方是比较大声的，就不用担心音乐盖过你的声音。那以上的这些地方的按键就是音乐的声音啊，监听的部分的话是指说你耳机可以听到你自己的声音，录音的话就是指说当你今天在录音的时候，你的声音想要多大声，呈现的多大声，可以用这个地方去做调整。高音低音就不用多说，再来还有一个上面这个是混响，这个是话筒。话筒的话就是指你唱歌的这个麦克风的音量。那混响就是有点像我现在这样子，你听听看哦。当我完全没有的时候是这个声音，我慢慢的调，慢慢的调，慢慢的调，调到最强。有没有？就是回声，那就是属于混响的部分。那其实要唱歌的话，我是觉得建议可以开一点点这种声音，会听起来比较好听。那以上就是我对这台很强大的直播声卡的介绍。电脑的话也可以使用，手机的话也可以使用哦。